Go！ 跑酷玩家惊人的跳跃力，接触墙面后做出翻滚动作，再双脚落地。台中丰乐公园本该是他们的练习天堂，但一个多月前改造后，让他大傻眼。那你放这么多绳子的话，完全阻挡了我。所以这些东西完完全是不必要的东西。钢条上绑起绳索，可能是想让孩子攀爬墙面的大方框，也加上铁杆限制各种跑酷动作。你这两个东西是不太一样的成分的东西，然后呢，你把它带在跑酷场里面，它阻碍到了我们其实蛮多动作的。原本完整的跑酷运动场增设许多不必要的装置，变成四不像，还有标志限制使用年龄，但真正让小朋友爬上爬下其实非常危险，可能要注意。我蛮担心的，我这样跑我会害怕，但是我不怕。目前建设局跟地方讨论后将会进行改善。另外在台中火车站旁新的网美景点绿空铁道也吸引民众走走看看，但问题是全长 1.6 公里的步道没有规划一间厕所，让游客觉得很不方便。临时有生理需求是确实会需要公共厕所，要是突然内急必须跑到一公里外的台中火车站。台中市府本来规划在建国路跟民生路口设置厕所，地方却出现反对声浪，认为地点太偏僻阴暗，很有可能成为治安死角，施工前必须取得共识。记者林世熙、李云杰台中报道。家就是在我们摄影棚当中，现在全天候使用的就是旺旺水神的抗菌液。当然，我们装在这个雾化器里头，就可以做喷雾清消，非常的安全，不会伤身体。一天使用好多次都不成问题，儿童、孕妇也都可以使用。哪里购买呢？只要到我们这个快点购网站上头就可以买得到。